布置流槽之后，要掌握2点。第一点就是流槽的倾斜角度，搭建流槽选一个合适的地方布置流槽也不是特别容易的。首先，它需要有一个相对来说比较湍急的一个水流冲刷力度，同时呢，需要一个一定的倾斜角度。因为流槽平放是不行的，必须有一定倾斜角度，才可以顺利的冲刷。水从上游的金矿下游河道流下来，像这个位置是可以布置流槽的，因为这个地方具有一定的倾斜角度，入水口比较高，出水口比较低，这个地方可以设置清的，可以设置流槽。再往下走，这些地方水流太平了，没有角度的情况下，它不适合布置流槽。我们再往下走，这个地方，入水口比较高，然后出水口比较低，这个地方也适合布置流槽。布置流槽之后，要掌握2点。第一点就是流槽的倾斜角度。你如果水流比较湍急情况下，你可以稍微的平一点。像现在水流比较湍急，流槽不需要太大的倾斜角度。第二呢，你如果想要，比如说现在水流不是特别湍急，但是我流槽又不方便调整角度，比如现在，你可以把流槽的吃水深度增加。你看，我现在流槽的吃水深度是在1/2的位置，如果我再把流槽的吃水深度往下放，那水流冲刷力度会更大。我如果想让冲刷力度小一点，我流槽吃水深度抬高一点。这就是咱们流槽为什么把槽身厚度设置到11厘米的原因。为什么咱们这款流槽跟别人们的流槽不一样？咱们第一，首先进水口咱们设置成了真正的喇叭口，增大水流冲刷力度。出水口细一点，增大水流冲刷力度。槽身厚度11厘米，更方便灵活的调整吃水深度，调整水流大小。咱们这款流槽根据实战经验不断的改进，已经改进到第3代产品了。好，咱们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儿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帮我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收藏，非常感谢你们的支持。